外面遇到这边对。大家可以讲吗？讲了啦，直接讲啦，分享啊！昨天那些都讲出来了。我们不能讲了，我们像 family 家人一样，你都不能分享。不是啊，因为霸凌那个人今天他也在这现场。哦，谁？因为那时候我是还没有进去那个戏，该不会是摄影师吧？哦、还没好、哦，他都要讲摄影师，他都要讲摄影师。哦，还没有进去那个戏的时候，然后他就在讲耳闻，他说他为什么要找郑文杰啊？他很难相处哎，他怎样？然后就百般的阻挠我进去。然后我一进去之后啊，然后我说嗨早，然后这样。哦。然后我说嗨早，然后这样。哦。哦。哦谁啊？真的、啊？你说那个人在场？对，谁这么大胆啊？我？不是啊，女生。怎么可能我？啊？谁？啊？直播间？他说要直接讲我吗？我没有跟你道歉啊。哦。我刚进单体的时候，我就听说你怎么跟我讲？我在开玩笑的啦。真的啦。笑的啦。你都问我，当然要讲吧。那你自己都讲没关系。哦，他都讲没了。无关的人慢慢蹲下去，对啊，还就是。我就想说，哇，你怎么可以什么都没有听到？然后私底下去讲我，我就觉得哦，我不认识。不是你认识？没事啊，你跟他对峙哦。哎，你怎么不直接问我？我认识你呀。对呀，所以我觉得莫名其妙。就是我不认识你，确定是我？哇，这两对敌对，现在你是什么？节目效果，节目效果啦。私下讲，哦，因为我就觉得说你再怎么样就叫我郑英姐了，然后我直接说哎抓，然后就这样。我这个我讲大家一定理解了，亮姐的，我戴隐形眼镜是我，没错没错，两个都没戴隐形眼镜，对不对？对，没有，因为亮姐的眼睛真的不好。哦 ，OK OK， 没事没事啊，真的哦。啊，你们讲一个真的事情。啊，真的真的真的，好好讲一个，啊，没事没事，你说讲假的 ，OK， 很好很好，我们都讲的，按你。两位早安，早安。这次呢，请到两位演技派的有吗？有，是他还是我？两个位都是。然后呢，当然呢，你们也要有一个特别的任务。今天一整天录影的过程当中，你们必须要完成隐藏任务，你们才能为自己的队赢得。但这过程当中，你都不能让你的队友知道，一队知道。如果你的任务被发现，那你这任务就是立即终止，立即失败。所以现在我们要来抽你们今天这次的任务，中了两个，对，看任务终于玩很大，就是这么多的那个让你惊讶的东西。搞怪啊，是怎样啊？请看一下你的隐藏任务是什么？找敌对，你说我们自己的队伍还可以找敌对要？他用两个人导到影片，你必须要自己先学好。对，然后我刚刚想到就是这个，对，所以你要去引导他们，也不能让他肉不能露馅，让他觉得说，哎，你怎么出来要学这个？有子璇跟，哎，子璇可以。其实我很失败，我就是看起来很凶，我没有剧本，我很怕我完成不了。没想到综艺之神的眷顾竟然被你抽到。对，而且昨天那个魔女，你们觉得我要穿，结果我真的抽到她。好吧，反正我也习惯了，反正我一般就是个魔女，就是坏女人，就是个很凶的人。反正这个就交给我来，好不好？我希望我可以胜任啊。但一般我都是照剧本，那今天没有剧本的话就，就那个。你那个超好笑，我不认识你，所以他觉得你莫名其妙啊。我就觉得莫名其妙是怎样？我就觉得莫名其妙，我进去说哎咋咋咋，然后我走掉，我走掉，当空气。对，那如果真的这件事情，对不起，但是我没有对你有过，因为我不认识你。打在车上气氛，哎。我真的是刚刚他在车上啊，他就是跟我说，如果我有做不好的地方，我跟你道歉。我不知道你听到什么，但我觉得一定是误会。那我真的没有说你怎么样，但是如果说我有看到你没跟你打招呼的话，那我再跟你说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然后我就这样，
你把眼睛移开。不敢看他，因为我自己都想哭了。他为什么出这种关卡给我？我的天啊！不过没关系，我在想办法。我等一下那一关就一定要让他哭，好不好？看我的，我可以的。隐形关卡，各位有一个隐藏关卡啊。不会叫我跳舞吧？什么意思？啊，终于哭了，因为没错，黑队获胜。亮琴是一个非常和善，对待不管长辈或者晚辈都很和善的人，他不可能把郑重音当作空气。那个人今天他也在这现场。哦，你自己都讲没关系。哦，他都讲没有。无关的人慢慢蹲下去。确定吗？对啊，还是你蹲下去。哦，郑重音，哎，你抱一下，他哭了，他压力很大，他压力很大。我怎么这么重？哎，抱一下。他压力超大，他哭了。哎，没啦，那不是啦。你怎么这么重？啊！你早点哭，他们就赢了。对呀、啊。哎，黄猴来到东来，黄猴来到西。绿球漫步，开脚，换边，开脚，转手，开胸，开胸。我个人，你们人也太好了吧！我跟你讲。我跟你讲，他们说来来来来来，我来跳，我来跳，我来跳。我要谢谢你，你蛮配合的。但是哈、哦，我必须要讲哦，隐藏关卡里面哈、哦，郑重音这个应该得到最佳演技，超屌的。因为是我不知道的状态，我刚好聊这个故事，他竟然循线，这个打蛇随棍上，然后讲说，我的那当年暴力我的、凌虐我的，就是李亮子。我也吓一跳，吓死了！我吓死了！我们也吓到了！我个人哦，真心的送给他们一颗星球。那真的要？就是说卫生纸没有用的星球，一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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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他们这威力要啦要啦！他真的很敢的，因为他演的我结束之后，我马上传讯跟我说，老婆，郑重音好恐怖哦。这个是年度最佳演技奖得奖人是郑重音小姐。